好，电子股现在走的是什么呢？过去很惨，现在不惨的缺料环节就有机会了。可是人家说下一个科技股的曙光来自于哪里？会不会是苹果将在这个周末要发表的 iPhone 14？ 我想请问微良，大摩出报告 iPhone 14待望明年，台积电优于大盘。刚才台积电好多利空哦，有没有办法因为 iPhone 14的推出来逆转颓势呢？那地表最强的苹果分析师说了，三大底气，库克没有在怕通膨，你今年要换机吼，要多拿一点钱了。哎，他好像还蛮对这只手机吼高价的定价信心十足哎。那我们看一下今天的这个瓶盖股的表现哦，真的是逆势大盘强了，包含了大力光跟郁金光，股价好猛。在发表会之前，投信疯狂的索马，看到什么样的迹象？好，主要是呢，当然八月营收陆续公布当中哦，那相关瓶盖股呢，已经有很多包含大力光、郁金光在内，大家已经看到八月份营收数字果真成长，甚至亮眼创高，所以股价呢最近也在加温当中哦。那今年大家讲到消费性电子产品，一方面呢就受到通膨排挤掉呢这个所谓非必需消费的一个需求，那另外来看哦，当然其实今年好像市场上也比较没有明显的亮点。好，所以我们看到呢，在疫情红利消失以后，市场预估呢，包含像笔电，今年可能会比去年呢衰退22%，那平板衰退7%，电视衰退4%，消费性电子产品都不好。其中智慧型手机哦，上半年来讲的话呢，全球呢是衰退了9%，对，那估计全年度大概就是介于6%到10%之间，那这里面呢，唯一的亮点哦，我们光看是上半年来讲。苹果的 iPhone 就逆势成长了，没错，对，那它上半年出货量已经达到1亿只，其中在中国来讲，中国明明在上半年有严重的这个景气问题跟风控的困扰，结果呢，它在中国现在市占率从第五名前进到第三名。另外呢，在美国市场，苹果 iPhone 现在的市占率也是首度超过了50%。那为什么它底气这么强哦？估计说今年还可以呢？比去年逆势成长，如果加上这个年底的 iPhone 14亮相的话，现在第一批备货量就已经通知供应商维持跟去年一样水准嘛，9000万只。对，那主要有三个原因，底气这么强。三个底气，第一个原因就是果粉。对，现在呢，其实全球有大概七亿个果粉。那果粉其实，想在座的各位可能都是果粉，手机人人都有，但果粉跟其他品牌手机的使用者有什么不同？对，我们就没有说什么新粉、米粉啊，有啦，比较少，很少啦。对，那最大的差别是什么？其实这有数据统计佐证的哦。果粉平均就是呢，每3年时间一到，很规律就换机，所以他们的换机率大概就是介于30%左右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好像就是这样哎，我10的下一代就是13，真的3年。其实3年时间到哈，效能啊、电池续航力也没有说明显的差到哪里去啦。说真的，说还可以正常的时候，只是一天可能充电2次，但是比较慢啦。但是就是时间到就是会想去换。那相对于安卓阵营的手机使用者哦。他们在高峰的时候呢，换机率是40%，现在掉到大概是20%。20%的概念就是呢，5年才会到一个换机的周期，这当然就影响到相关品牌的出货。对，第二个底气来自于华为。那华为过去曾经在全球智慧型手机一度排到第二，没错。那被美国制裁之后呢，其实浪出的市场高达2.4亿只，现在每年平均也还是大概有2000万只左右的市场。所以呢，苹果吃下华为市场之后，就我们刚才讲了，它在中国市占往前嘛，对，从不到9%，现在冲破20%，对，20%。第三个我觉得很重要的底气是哦，现在手机市场饱和，但是 M 型化非常明显，所以贵的会有人买单。对，那三星在这个900美元以上的手机市场，今年上半年也成长20%。可是呢，现在大敌来了。我们看一下苹果哈，这个手机的定价策略怎么走。你看到2007年第一代 iPhone 出来的时候，那时候平均价格是594美元。那基本上它就是逐年一直往上涨价，一直在调高。消费型电子产品一般都是越卖越便宜，它是越卖越贵。那以今年来讲话，我们先看，如果这个在过去这2年，你会发现到。其实不管是三星、小米、OPPO、vivo， 大家大概就是200-300块美元，就是算是天花板价格。对，唯有呢，苹果还从800多拉到947。那今年呢，预计它的平均价格 ASP 还要再涨破1000，这是史上第一次看到的，算是新天价。1000美元平均单价。那因为其实苹果一直想要就是把自己的手机 iPhone 呢。带向一个奢侈品的概念，就是精品化的概念，没错。所以当初大家如果记得的话，他是挖角 Burberry 精品品牌的执行长。那我们讲，今年他凭什么要把这个价格再拉高？对，他想的是什么？就是要采取呢
高阶差异化的策略。其中第一个，现在只有呢在这个 Pro 跟 Pro Max 高阶的手机，它会采用呢台积电最新4奈米的 A16 处理器。第二个呢就是相机镜头，对，会多一颗。而且从1200万画素升级4倍到4800万画素，而这个部分呢，你在一般这个中级版本的是没有的哦。所以他就希望说，忠实的果粉，都往高阶机种来换机，那愿意呢，心甘情愿的掏腰包。所以这个其实也是一种呢，在通膨时代下他的策略，因为他认为哦，不要怕通膨，因为他的果粉哦，其实很多是高端的金字塔顶端人士，大家觉得呢，其实花钱是一种买疗愈的心情，而且能够象征自己跟别人的不同。而且呢，价格变贵，就算是啦，最后的销量跟去年持平，或是稍微小幅的下滑，可是因为 ASP 单价提高了，对于营收方面就比较不会有太大的影响，不会说有那种雪崩式下滑的担忧出现嘛。对。那看一下瓶盖股要靠 iPhone 14发财哦，要怎么来押宝呢？因为大家都有 iPhone， 那也想要卡位 iPhone 的题材。威良，你怎么用投资不同的习性也给大家不同标的的操作？好，每年秋天到了新 iPhone 发表的时候，我就反复听辛晓琪的《领悟》这首歌。对啊，怕自己选错股票，为什么？因为其实选瓶盖股啊，台湾直接间接进入到苹果供应链股票少说50家，直接加间接。那你要怎么样选对股票会涨的？其实就是要辛晓琪哦，所以其实你要搭配它的新的规格，新的规格才是受惠者，然后股本要小，筹码轻，然后呢？最好呢，它有一些特殊的题材，怪怪的应用，或者说有一些特殊的筹码进驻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相关的这个股票，我把它分成了。如果你是比较稳健型操作者，那大力光呢，八月营收已经呢公布出来了，就果然双率双增，而且是连续3个月。那估计9月还会更好，所以这个其实重返荣耀机会很大。因为我们刚才前面讲了，今年如果讲说新规格上面，因为相机镜头升级，它就是最大的受惠者。其中长焦镜头它供应70%。那另外来看的话呢，鸿海这个当然大家熟悉啦，这个今年在这个高阶的组装上面，鸿海就是独家。好，那如果你要积极一点这个我怕它股价波动慢的话，那你可以挑了玉晶光，稍微刺激一点的，因为另外长焦镜头的30%市占率就是由玉晶光吃下来的。那另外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软板的部分台骏，那台骏其实呢，这个8月份营收月增年增都超过30%，业绩也很亮眼。那它通常上下半年那个淡旺季很明显，就是下半年会爆冲。对，它是用直接喷出去爆冲的那另外来讲的话，高峰通常会落在11月，所以从现在看应该还有2到3个月时间。然后再来就是呢 ，PCB 的耀华跟这个嘉联益软板那这两档我觉得就适合积极性操作的人，就是手脚快一点的啦对，但你可能就不要太纠结说那它到底业绩怎么样，我觉得就是你要着重在现行跟筹码上面。那你可以看到大户的持股在增加，那技术线型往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6153嘉联益。6153嘉联益最近股价很强。那嘉联益其实在今年5月到7月，公司呢宣布买回4000张库藏股那这个呢，不是虚晃一招，它执行率100%，4000张都买了，平均的价格在23.3那我们观察到呢，8月份营收月增率17.8%，年增率39.69%所以它整个业绩其实有在做改善那我觉得这种操作来讲话呢，其实你就是呢，跟五日均线乖离拉开的时候就不能追价，所以这种股性波动比较大的公司，我认为就是接近十日均线，如果它量缩的话，你可以考虑来布局一下。那当然后续来讲的话，一旦破线或发现说大户筹码松动，当然也是要记得要跑。好，非常感谢威良的提醒看到今天盘面上面逆势走强的族群，除了瓶盖股搭上了 iPhone 14的题材之外，还有一个就是车用了车用为什么强呢？因为几个原因啦，包含说现在晶片环节加速出货跟台币贬值的受惠。我想请问一下翔哥，车用逆势串猪头，哪一些个股呢？在线型上面比较漂亮的，大家可以来做切入呢。我想今天其实一开盘大概就知道了，看了台积电跌成这样子，对啊，就不妙。你会发现说北极星连跌2只跌停板，也代表说生技这种拉多了，也大概回落蛮快。那整个盘面上，事实上今天真的只有车用站得住脚。那你会发现为什么车用站得住脚？基本上它还是有业绩嘛。看说智深科，人家一季赚3块钱，对，就连续2季都三块钱。那强茂基本上说，回来到6几块，基本上它也是上半年已经赚了3块钱。所以还是有这个基本面在支撑呐。像同志，这阵也很强，从100、140、150，它今天已经飙到对100。这个打到盘下之后就这样拉了起来。对，那以总体来看你会发现，这个跟一个东西很有关系。就昨天，美股是跌，对不对？
可是特斯拉是涨，对，特斯拉是涨的。所以在整个来讲，我认为说跟电动车还是有关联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总体来讲说，现在经济当然跟消费性的电子是衰退的嘛。所以你说面板啊、低润啊，基本上这种股票，它是每个月营收在一直下滑。那只有在特斯拉这一块，你发现说，它全球在扩厂，去年90万辆，今年可能要拼到200万辆。所以说，整个跟它有这个供应链关系的，基本上它可能都有空间出来嘛。总体来讲说，现在经济当然跟消费性的电子是衰退的嘛。所以你说面板啊、低润啊，基本上这种股票，它是每个月营收在一直下滑。那只有在特斯拉这一块，你发现说，它全球在扩厂，去年90万辆，今年可能要拼到200万辆。所以说，整个跟它有这个供应链关系的，基本上它可能都有空间出来嘛。所以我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，就是说最近大概半年到一年，对营收有成长，你发现。像胡联啊、同志啊，这个最近半年有没有都是成长？那和大基本上这跟特斯拉都有关系，也是成长。那下面一样就是自身，这个节目也大概讲很久，从50几块基本拉到70几块，它也是回来拉回小拉回而已。它也是都是持续的成长哦，像金星跟以盛哦，你可以看都是一个成长的行为。好，那在这里来讲，就是说我把它切割成两块，看上下两块。对，一个呢是它有成长，而且呢它是这个股价持续在。最近有表态的，对，所以它落点都在一个比较高的位置，没错。那下面的话是它有拉回做一个整理的情况，那我认为说，如果现在要切入，因为现在这个盘势比较不好，对，我认为说切入可以切入到说它刚好回来打底，或者是接近过去的一个底部位置。好，那本来它又有业绩，这样反而会比较好了啊。所以这里面当然我认为说，像金星它是也贴近这个所谓的一个底部区，那以盛也是，你看就是说它已经拉回到这个，但是底高，对，这个底。高，而且已经今天打到底部以后上来。那我以这个以盛这一次好，523的以盛下一张字卡。那以盛为什么说我特别提到这一次？就是说以盛大家知道它是跟特斯拉关联性非常高嘛，而且它也是 MI 就是那个鸿海旗下的就电动车的一个要员。那你发现说它原本在里面啊，大家以前就把它想说它是电视的机构件，其实它现在不是了，它主要就在什么车用，对，这个电池的这个机构件跟我们讲说云端伺服器的一个机构件，所以它总体来讲，你会发现说这个法人做出来的一个表来讲，它这个原本的这个电视的机构件一直下滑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红色的车用是变多，红色车用一直增加到40几%喽。然后这个伺服器的部分也增加了20%，然后它低轨卫星也有做，所以总体来讲，这个已经占大概70%是在这个未来性比较高的。那我认为说，因为法人有估嘛，哈，受到这个特斯拉因为大幅在扩厂，包括德州厂现在也已经扩起来了。那如果以盛来讲，它在墨西哥二厂刚好产能它也刚好到位嘛，所以就是说。今年的 EPS 他认为说年增会40%，那到明年来讲 EPS 可以达到5块，所以他的本益比很低啦，所以我说如果以这样的情况下，就是说包括鸿海这个 MH 开始量产的话，它就会成长。那我们看一下技术面好了。好，吴市长，我们切一下日 K 给老师看哦。好，那你可以发现说我们把日 K 缩小，你会发现说其实它整个底部的一个整理来讲，它已经接近大概已经一年的一个底部的一个落点了，所以为什么说它其实在这个位置点来讲相对低，然后也比较安全。